第三路的用法。苗刀四路每一路的特点都不一样，第三路的特点是在于它的年跟这个是比较近身的，所以你可以看到第一路、第二路它可能是有对长兵 的用途，第三路就是刀对刀。那第三路的第一招从长刀式，第一招直刺，这个直刺是如果你正面对战的话，它是有一个隐藏作用，你是看不到的刀，直刺比较看不到。那这也是苗刀的变化比较不一样。那比如说日本刀，它有刀鞘，苗刀没有刀鞘。苗刀在战场上用的是没有刀鞘，它没有刀鞘，它长刀，因为刀身很大，所以它从这里刺，它有这种主攻的作用。那它还有其他的变化，像前面两招两步，它有这样横挡，它有这样横挡，它可以直劈。如果有刀鞘拔刀的话，它的攻击比较有限。OK， 好，第一式是直刺。OK， 那比如说示范，比如说我们两军对战， OK， 突然间他见不到我的官，直刺。那他有一格，对手一格，啪刺。那第二招是上步同时间。为刺，那这个刺不是很 commit 的刺，这不是很直接的刺，我们是这样杀这样刺，这一提一刺，刺中很好，刺不到的话，一个啪马上进去，所以它的刺在是这个劈，而不是在刺，刺它啊这个。那这个抽直刺的时候要快，所以它单手快，第二手一接刀提上步。马上补，那这个有点点劈的作用，所以它因为它快，啊，点劈。好，第二招，它有一个前面我们大家都比较熟悉的，它每一次的一个作用，对，它一个上格，比如说敌人劈，对，直劈。那这一次跟其他前两次不一样，这个是一个横刺，对，它的刀身是平的，比如说这个木剑后面这个绳子就是刀背，它是横刺。他一打，一，前面我们有介绍往下刺，跟打上劈，这个是横刺。为什么要横刺？横刺有时候对盔甲，它是在战场上设计。盔甲有时候在缝隙，比如说脖子的缝隙，这里有护脖子、护颈，它可以从盔甲跟盔甲的 section 中间的缝隙用横刺的方式刺。第三式就是这一路的重点，就它是一个连削带打的作用。前面都有介绍说这个打，这个劈，但是这一式很快，比如说他横劈我，我一打，我也不做很多变化，我就从这里直接抹。这一式是一个化小，这个是很中国拳法里面的特，中国拳法兵器里面的特，就它有很多这个点。再劈一次，他劈，就劈，画一个弧上去。他如果退步，他从这边再退，他这可以近身的，敌人退身往后追，所以这个是从这边看来是很小的动作，他是抹连削带打。跟前面这个大开大那最后一招这是一个下下往上劈。那我们在套路里面有提膝，提膝的意思也不是说你一定要在用起来的时候一定要把膝盖提起来，那在提膝的作用它是让你说这是一个提的上升的这个式子，这个上升的这个作用，下一层，一把连的兵器，一压开就上刺，上化，然后再压，用身体压。这个压的这个压刀的作用跟用法跟第一路有点像，第一路有什么？上格，
这个也是，这个从这里压踢压，对，然后再收，啊，这就是第三步用法介绍。